说人情冷暖，俗世间百态。大家好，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其实雅琴很庆幸自己在30岁的高龄上碰到了真爱。男朋友李国强不但长得一表人才，而且做事周到细心。父亲生病住院的时候，他跑前跑后的帮忙，背着父亲上下楼梯，甚至还主动提出在自家房子的房产证上添上雅琴的名字。那段时间雅琴做梦都会笑醒。有位作家不是说，结婚就找一个主动把你名字添到房产证上的男人吧，这样的男人会考虑女人在婚姻里的退路，是女人值得嫁的男人。因为确定是真爱，当李国强说房子装修还差点钱时，雅琴毫不犹豫地拿出自己所有的积蓄。而父亲则有点担忧，雅琴，爸爸本来想出点钱，再加上你自己的积蓄，给你买套小两居的房子，你现在把所有的钱都拿来装修，不怕以后会有什么变故吗？爸，雅琴有些嗔怪道，你还不相信国强的为人吗？他连你的晚年生活都想好了，说将来等你老了就把你接过来跟我们一起生活，他父母还住在老房子里，这样的好男人你有什么可担忧的呢？父亲嗫嚅了一句，我又没养过人家，住在人家房里始终不自在啊。只可惜这句话雅琴没有听见，她开始一心一意地准备自己的婚礼，跟国强一起买家电，一起装修房子，一起挑婚戒和婚纱。然而有一次吵架，国强异常愤怒，毫不留情地回击了雅琴一句，滚，这是我家，你爱滚哪儿滚哪儿就滚哪儿去。这句话真的很伤人，雅琴当即摔门出去，国强并没有追出来。眼瞅着到夜里10点多，路边的人也少了，雅琴走得腿都麻了。在这座城市，雅琴没有半个亲人，之前租的房子在李国强的劝说下就早已退租了。最终雅琴去找了自己的闺蜜，虽然闺蜜早已成家，有很多不方便的地方，但是雅琴别无他法。还好闺蜜的老公并没有什么怨言，把书房打扫了一下就让雅琴住进去了。躺在黑夜里，雅琴听着客厅里闺蜜和老公的打打闹闹，大概是她老公说了什么让闺蜜生气的事儿。闺蜜吼道，你再说句试试，我马上离开。男人立马怂了，这就是你家，你还想住哪儿去？对比一下闺蜜的老公和自己的男朋友，雅琴不由得觉得一阵心寒。第二天国强依然没有来接，但雅琴却不好再叨扰闺蜜了，她自己提着东西回去了。看见雅琴的那一刻，国强了然地笑笑，回来了吧，我就知道你没那个勇气离家出走。那一瞬间雅琴的心彻底地凉下来，她第一次开始考虑和国强的关系。虽然国强早前就同意在房产证上添上她的名字，但是那毕竟是她的婚前财产，在法律上那永远是他的房子。因为这房子他笃定自己永远不会离开他，所以他敢毫不在意地让自己滚。以后的婚姻里还会有无数次吵架，他不知道是不是每次吵架国强都会居高临下地冲他说出那个让他难堪的滚字。还有父亲，国强虽然说同意等父亲老了跟他们一块住，但谁知道那时感情是个什么状况，父亲会不会跟自己一起受委屈呢？这样想来，雅琴突然有点后悔，把当初用来付首付的钱用到了装修上。而现在房价一路飙升，又成了一个让他望尘莫及的数字。然而再难，雅琴都发誓一定要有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下了这个决定，雅琴对挣钱这件事儿开始无比的热衷。她本来在单位里负责的是文案策划，但是自从打算要买自己的房子后，
他主动申请去了销售部门，因为销售部门提成多。雅琴以前不喜欢跟客户陪笑脸，但是现在他豁出去了，陪笑算什么呢？总比在爱情里丢了自尊要好。他拼命地学习销售技巧，练习自己的酒量，即使下班还要忙着兼职写文案。他没空再管李国强的想法，他知道他很不满。以前的他一回家就有热饭吃，但现在面对他的却是冷锅冷灶。更让他恼火的是，雅琴提出把婚期推迟一年，因为他说他还没做好生孩子的准备，而且工作上如果再上升一步，以后还贷压力、养孩子压力也会小一点。李国强很恼火，但无计可施，因为他知道雅琴说的是实话，光靠自己的工资还完房贷后已经所剩无几，生活压力确实不小。雅琴的工作能力比他强，所在的行业如今也在风口上，这也算是自己当初选择他的原因之一。时间久了，原本琴瑟和鸣的爱情就像他们共同养育的那盆玫瑰一样，慢慢枯萎凋谢了。雅琴辛苦了一年，再加上之前装修时剩下的一部分钱，终于重新凑够了首付，买下一套精装的两居室。当雅琴把购房合同一巴掌拍到国强面前时，自豪地跟国强说，看见没，这是我自己的房子，看你以后还敢不敢动不动就让我滚。雅琴本意是想让国强看见自己的骨气和自强，让他不要小看他，但却没想到国强却勃然大怒，你辛苦一年就是为这个，有意思没？我们家对你有哪点不好吗？你有那个钱怎么不想着多为家里做些事？你这个女人真自私。雅琴万万没想到会是这样的结果，接下来国强就莫名其妙地消失了，电话不接，微信不回。那天雅琴终于在他父母家堵住国强，李国强，你说清楚你什么意思。李国强打扮的西装革履，一副要迎接什么重要人物的样子。我什么意思你不清楚吗？你不顾我们小家利益，执意又买一套房，两套房子还贷压力多大你不知道吗？雅琴气急，合着还是我的错了？你要真把我当成自己人，别动不动就让我滚，我又何必自己拼死拼活的要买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现在说什么都没用了，我要去相亲了，还有我家房门的钥匙我也换了，以后没事别上我家去了。李国强的妈也上去帮忙，就是雅琴，你一个女人买什么房子？我们家对你还不够好吗？阿姨，你知不知道国强动不动就说那是他的家，动不动就让我离开，他有把我当成家里的一份子吗？那房子首付到底是我们出的，国强偶尔闹闹脾气怎么了？李国强的妈不屑地回了句。那一瞬间雅琴突然就死心了，是的，那房子的首付的确是李国强家出的，但自己也出了一部分的装修钱，而且将来自己也还是要跟李国强一起还房贷的。但是这些他们都没有考虑到，因为是婚前买的房，所以房子就是他们家的，所以这笔账李国强一家人其实算得很清楚。那自己还有必要跟这样的人结婚吗？他们就这样分了，这段感情给了秦雅不小的打击。他不明白，明明国强之前对自己那么好，自己父亲生病住院，他跑前跑后的忙活，甚至还主动提出在房产证上贴上自己的名字，但为什么就仅仅因为自己买了套房子，那个曾经发誓会爱自己一辈子的男人就斩钉截铁地跟自己分手了呢？年过三十的年纪，雅琴被迫投入相亲市场，然而很多男人一听说雅琴有自己的房子需要还房贷时，便纷纷选择了拒绝。雅琴有次不解地问自己闺蜜，为什么男人有房就是增值，女人有房子反而还贬值了呢？
他们同意在自己的房子上贴上女方的名字，为什么就不能接受女方有自己的房子呢？闺蜜一针见血地指出，男方买房天经地义，但是女方买房，男人们都会觉得除了还自己的房贷还要还女方的房贷，压力太大，而且男人都精着呢。现在新婚姻法出台，还贷的那一部分无论贴不贴名字都是夫妻的共同财产，但他们婚前买的房子永远是他们自己的，女人只能分点钱出去，主动贴你名字的人只不过是觉得贴不贴都一样，那就索性贴上吧，还能赢得女方的好感。所以房产证上贴你名字的男人也未必是真的爱你，只是大势所趋。雅琴终于明白，她不仅需要钱，需要房子，需要一个对自己好的男人，更需要的是一个格局大的男人。只有格局大的男人才不会计较算得那么清楚，才不会嫌弃女人的房子是个累赘，只有这样的男人才能让她终身依靠。但是没什么，她现在有钱有房，她可以耐心地等待那个男人出现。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